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昨天美股收了十字星，上涨幅度仅有0.04%，高位十字星，并且处在美股前高35000点附近，证明我们昨天判断是正确的啊，这个位置是存在很大风险的。前高风险聚集的第二个原因是，目前道琼斯工业指数在由反弹变成反转的过程当中，完成了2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并且处在第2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的唐僧阳线附近。那这个位置在面临前高的时候会存在一定的压力。同时呢，根据我们 K 线西游战法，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到达唐僧位的这个位置上之后，有存在小时线级别到15分钟级别调整的一个预期，并且呢，我们在15分钟级别上看到了这样的一个调整的信号阴线。那么把时间级别调的小时线级别就可以看到，小时线级别对于道指来说也存在标志性的调整的阴线，意味着有可能出现对于道指来说的小时线级别下跌西游，这是在它完成日线级别上涨西游之后做出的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所以呢，目前对于道指来说，高位高处不胜寒，处在一个调整的风险位置上。但与此同时呢，在更大的一个时间维度上，在周线级别上，我们也看到了美股走出悟空阳线、八节阳线和目前所处的一个周线级别沙僧阳线组。那沙僧阳线经历调整之后呢，上方对于美股来说有继续上行走唐僧阳线的一个预期，从而开启美股的牛市行情。但是日线级别到小线级别这个位置上是存在调整预期的。那与之瑟瑟发抖的是比特币的行情，我们看到连续几个交易日内，比特币处在一个高位的收敛三角形，并且呢，这个收敛三角形在日线级别和4小时级别同时处在收敛三角形的近焦点区域上。注意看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是非常容易发生变盘的，所以呢要重点关注。同时呢，结合美股在高位收十字星之后有可能出现下跌，那么美股一旦下跌，势必会带动比特币出现一轮调整。那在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目前对日线级别的比特币来说，处在一个日线级别的悟空阳线上。悟空阳线走完之后，走干扰性 K 线、妖怪 K 线组上方虽然有八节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的一个预期，但是美股的调整和目前比特币所处的一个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样的一个结构，容易让比特币出现一个快速回踩的一个过程。所以呢，最近几个交易日对于比特币来说是一个风险的窗口期，注意看所以呢，我这里用这个方框画了出来，就代表一个窗口，证明了调整的窗口有可能在最近一段行情当中发生。但是我更认为的是无论是美股也好，比特币也好它容易出现一个让更多散户去追涨的一个冲高回落的一个结构这样的冲高回落呢，会让很多资金误以为新的行情要马上要到了之后呢，迅速下杀回踩之后呢，再度上行，这往往是超级主力惯用的一个操盘手法。所以呢，目前来看有2种调整结构，一个是在近焦点附近直接下行回踩，然后另一种呢就是伴随美股做一个冲高回落的一个动作总而言之呢，目前对于近焦点的这个区域上是容易发生快速调整、震荡变盘。同时呢，在多头方向上，我们也看到了，对于比特币来说，周线级别上我们在6月看到了悟空阳线，然后是震荡行情到10月份走出了干扰性 K 线、妖怪 K 线，然后走八节阳线，目前处在一个周线级别，同美股类似的是周线级别的沙僧阳线，也就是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的这个沙僧阳线的势力范围。对于周线级别的比特币来说，上方是有唐僧阳线预期的，所以呢，多头仍然是在继续。但是在日线以下的级别上，随着美股高位平行高位的发生平行于前高这样的一个结构的位置上我们要注意的是盘面风险很快可能要做一个调整动作。
那目前来看，以太坊和比特币的交易对虽然处在一个非常弱势的结构上啊，这种弱势呢是在周线级别缓跌之后急速下跌啊，做周线级别下跌吸油之后，它再做一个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的反弹。反弹过程当中，我们看到日线级别走出了一个悟空阳线，伴随这个巨大阳线，然后做震荡整理过程。虽然弱势，但以太坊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走到了一个相对的阶段性的支撑位的这个位置上，所以呢，我们看最近几个交易日，以太坊在高位依然非常坚挺啊。它坚挺的原因就是以太坊和比特币的交易对有反弹预期。同时呢，我们把时间级别调到4小时级别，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收敛三角形结构呢，也处在一个将要变盘的一个区域上。重点要关注的点位是$1940，前面形成3次波谷的这个位置，如果能够触及的话，可能会形成快速支撑反弹上来。同时呢，把时间级别调到周线级别，也可以看到以太坊呢虽然弱势，但在周线级别上确实已经完成了一轮周线级别上涨吸油，在高位进行盘整之后，我们还期待它有进一步的随着以太坊和比特币以太坊和比特币这个交易对快速反弹的一个领涨行情，很快可能也会出现。那么这两天热点还是非常火爆的 USTC 啊，那在这两天行情当中，我们同时看到在日线级别上出现了强烈的上涨趋势，但是有一天我们看到11月27日走出了一个疯狂的向上插针的一个动作。那这个插针动作之后呢，我们看到 USTC 走出了一个调整结构。那这个调整结构呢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收敛三角形。这个收敛三角形呢，我们看到逐渐向上延伸过来啊，证明这个收敛三角形呢做的动作是为了回补从0.027到0.078。这个快速上行过程当中形成了筹码空缺区。我们在这里看到下跌方向上的1次回补、2次回补、3次回补。3次回补之后呢，对于 USTC 来说震荡逐渐收窄，并且呢，在日线级别上也看出了它走在一个日线级别的沙僧阳线的这个位置。那沙僧阳线呢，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沙僧阳线的开盘价0.042不被日线跌破的话，那上方呢仍然可能走出唐僧阳线，完成它的日线级别上涨吸油。虽然比特币和以太坊在高位开始走弱有调整预期，但是有一些币种呢也出现了一定的异动。比如说今天我们看到 ID 走出了一个试探性的上冲动作，那这个动作呢，我们看到它的位置非常关键，$0.24这个位置是它的一个平台期，跌破之后呢进入黄金坑，然后反弹上来之后，我们看到最近一段时间始终处在日线级别169均线绿色线的169均线上方，证明它的活跃和强势，位置还非常好突破了黄金坑之后，今天有了一个放量试盘的动作，所以呢，ID 是有机会有可能继续向上走。虽然呢刚刚被打了下来，但是试盘完成之后，我认为它接下来还会有一些动作。对于庄家来说，经常采用的手法是吸锁拉洗、太阳的套杀，但在一系列动作之前呢，是要进行一定的试盘，试探前方有多少阻力，有多少人去卖，有多少人会去跟。所以呢，对于 ID 来说如果今天能够收在这个0.35之上它会形成目前行情当中的一个日线级别的悟空阳线，那接着往上走的可能性就比较大。对于 ID 来说，我们也同样注意到它是在这个23年3月份开盘的一个次新币还是存在非常多的机会。那么次新币呢，往往是一轮牛出行情当中容易被热炒的币种之一，所以呢，应该对它给予一定的关注。那么好，由于时间的关系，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再见。